大哥，咱这个地方是叫什么村啊？这个也不叫啥村，这个就叫兵团第一师十二团。十二团，啊，我看您这个今年个香梨，这个颜色啥的都长得非常漂亮。您是用过哪个？用过我们这个巧梨是吧？对的。啊，您那个当时这是有多少亩地啊？这是35亩呀。35亩。然后就是您那个用这个巧梨的时候，大概就是一棵树给上了多少？可能有400-500棵吧。一棵树400-500棵。啊、嗯。当时是那个撒的还是冲的还是怎么用的？怎么用的？注的。用那个施肥枪打的。啊、嗯。哦，然后就是用完巧梨到现在大概有多长时间了？去年用的吗？去年用了，今年呢？今年是。8月初，8月10号，去年就用已经用过我们巧克力了是吧？啊，那您是我们那个巧克力的一个老用户了，您感觉就是用了我们巧克力之后，对这个梨树还有咱们这个梨子有什么样的这个好的效果，表现效果没有？表现效果还是比较明显，比如说像这个树的这个颜色，树的一个颜色是吧？我看绿油油的都。从树上来说，就是树的颜色。树的颜色要改进了，啊，改观了啊！有没有当时有没有这个地里有没有这个黄叶子的这个树？有，然后用过巧克力之后，现在那个树怎么样了？它就是好像明显改善了，明显的改善了，也变得这个绿油油的，是吧？嗯。然后包括对咱们这个土壤的有没有这个改善呢？土壤，我就觉得嘛，用了你们这个巧克力以后呢，啊，这个土壤要泡松一点，泡松就是疏松了。啊，对不对？保水效果啊，嗯，就是说对这个梨子这个上色，还有这个它这个品质啥的，有没有这个明显的改善？也有改善。嗯、啊，就是说咱这个香梨，我现在看着这个颜色，现在就非常的漂亮啊。你包括今年这个咱这个树的一个挂果量也非常多。现在梨子个头你感觉怎么样？要大一些。啊，个头比去年要大。然后现在这个品质你感觉就是满意吗？这个瓶子我前两天尝了一下子，基本上甜了。现在就已经甜了是吧、嗯？还有多长时间可以，就是说这个卸梨子？大概还有半个月吧。还得半个月。啊、嗯。半个月就可以卸梨子了哈。啊、嗯。啊，就是说，因为您去年用过咱巧克力啊，就是说去年的时候那个卸梨的时候，您感觉咱这个香梨用过这个巧克力之后，这口感怎么样？去年口感也不错。口感不错。嗯。啊，去年就是说，咱那个同期的去比。然后就是说，咱这个用过巧克力的这个香梨卖的价格是多少？这个价格嘛，肯定是口感好，果面光，啊，价格就好一些嘛。啊，就是说，去年嘛，因为咱用过，毕竟是用过一年的老用户了嘛。然后就是说，咱用过这个巧克力的这个香梨去卖的时候，比同期的您那个邻居啊、周围的朋友啊，价格高不高？比他们高不高？好，谢谢那个哥的一个支持。